可是你的眉毛，这是眼睛，这是鼻子，这是嘴巴，叶南希，你究竟长什么样？我真的看不清。所以我不敢相信你。又不是没亲过，就当被狗咬。咦，好了，不跟你开玩笑了。刚刚在将军府，我怕有耳目，所以才把你请到这里来。太应该了，你这个人没有眼力见，不会看人脸色。我那是不在乎。说吧，找我什么事吧。今晚我想请你让南将军远离书房一个时辰就好，你拖住南将军，待我找到密室之后，我再出来替你把门，你再进去找你想找的东西。嗯，通力合作，互相保护，听起来还是一个不错的计划。我怎么总觉得我吃亏了？比如呢？比如，哎，你看啊，我要是一个人单干，万一我失手被擒，还能仗着治病的功劳功过相抵，保住性命。但是加上来路不明又居心叵测的你，万一南将军一个不高兴把我们，我岂不是得不偿失？说吧，要多少钱才能够让你冒险？钱对你来说不是问题，我不要你不稀罕的东西。那你想要什么？我想知道你身边是不是有亲人朋友受过鬼草的祸害。其实我对你也早有这番心意，既是天意，不如我们就顺应天意。这喜服都穿上了，怕是来不及了。般配啊，大爷，咱俩真做了一件大好事啊。雍齿，怎么还有这个？这是婚姻。嗯，哎呦啊，不用这么严格吧。家里开始跨马鞍，平平安安起。撒五谷，一撒红豆，相思不带。二撒莲子，莲生贵子。
三撒栗子，栗子栗家；四撒桂圆，富贵团圆；敬爱兼之，长遗子孙；过百子徒。你真的后悔了？我就是觉得，这么多人祝福我们，我们还欺骗他们，我心里不太好受。不过就是一场戏罢了，不用这么较真。过百子图。说，是谁派你来的？说。齐老板。快放那个人和那艘船走，不然我就杀了严南星。这事和严南星没有关系，你放他走。原来你早就知道是我设的局。什么？你说什么？原来你骗我。不然我就割破他的喉咙。快点！心镜子般相同，方到见你时才知人间有。一眼千变万化，我们依稀记得要做彼此承认和心痛。越怕越入魔，解体闭口了，一心相认的你我。等一朵繁花盛开，为我摘春色，等你还活着。其实，这烟花不是我放的呀，怎么？几个情感在慌忙逃窜，越怕被洞穿，越会在脑海里循环。
你看想念着吧，被轮番点燃，我满心期盼每一滴退还，任它侵占。要将你的样子在心里照搬，经久不散，要任由它狂欢，一心不会转，一刻不容缓。要陪你看花瓣，哪怕天已晚也不换。它知我心间，想同你凯旋，春来迟也不愿，心依你时间。我们一起遇见就别再誓言，为你想念碎搁浅，飘着花开不谢，余生终不缺，我却不誓言。等一下，我别担心，你该不会是害羞了吧？我不是害羞，我好像……你放心，我会很温柔的。玩这一套呢？没想到你言难心，天不怕地不怕，竟然还会害羞啊。言难心，你该不会为什么是今晚啊？我的洞房花烛夜呀！今晚我哪知道，大哥，今晚也不是月圆啊。所以啊，这到底是为什么呀？我哪知道为什么？啊，相公，求求你让我变回去吧。这李俊早不走晚不走，偏偏在人洞房花烛夜的时候。京城的婚俗，洞房花烛夜夫妻都要喝一碗桂圆红枣汤，寓意婚后生活甜蜜。一点都不甜。这能甜吗？你这变声为什么越来越没有规律了？我怎么知道？你有愿意？算了，我不生气。我生气？不急。你就是小哥哥，你就是我一直找的小哥哥。以后你长大了想找我，你就说冷不冷，我衣服给你穿，我就知道是你了。小妹妹，你还冷吗？你看冬天的花开。小妹妹，在还这个时候我没能够救你是我的错，可是我想你保证，从今往后没有人可以再伤害你。你知道，你还知道你还能要死。你看完
就会明白了。叶南星，我们和离吧。老姚，南将军，他们都因我而死，而这次花小荣被嫁祸，也是为了对付我才造成的。我要回京城替老姚报仇，严碧清在京城还会有动作，我必须要让他认罪伏法，只有这样我才能彻底护你周全。我跟你一起去，我们是夫妻。从今日起我们不再是夫妻。如果我落单，你的影就来我心里。算是久别重逢。要将你的样子在心里照搬，经久不散。要任由它狂欢，一心不会转，一刻不容缓。要陪你看花瓣，哪怕天已晚也不换。能让我如此迷乱，一切的开端都成为喜欢。